好了，直播我们先来到地点呢，是在高雄的港区当中。那么在港区当中，全部都是拉起来封锁线不说，也已经放起了这个告示牌，告诉民众这里水很深。但是呢，这个封锁线随着高雄所这个台风所带来这个强劲的风势呢，其实封锁线是不断的这样子的飘在半空中当中哦。但是呢，在目前为止，现在旗津通往高雄鼓山区的渡轮呢，仍然是正常行驶，但是也因为风浪的关系呢，造成这个船呢是上上下下的不断的起伏的。其实呢，在高雄气象站呢也是公布了，在清晨2点的时候，特别是鼓山区呢，这个瞬间阵风呢是达到这个8到10级，就是发布了强风警示。而在清晨5点钟的呢时候所发布的是特别像是永安弥陀呢，换永安弥陀是8到10级的阵风。那么其实，在现在不论是港区或者是高雄的市区当中呢，虽然雨势暂缓，但是呢风势却没有停下来的趋势，所以民众出门的时候也要特别小心这个强劲的风势哦。而且特别是在这些港区或者是这些边坡有风浪会出现的地方呢，都要特别的注意，也不要穿越过封锁线，以免危险。那么以上是我们掌握到的情形。